那好听点是皇后，说白了其实就是来给皇帝冲喜的。小声一点，你的小命还想不想要了？那又怎么样？不过就是一个胖女人，在夏都王朝，胖子的身份是最低贱的身份。她要是出生在平民之家，身份还不如你我呢。听说她还患有心疾，要不是因为国师说她八字旺，又是大将军苏佑安之女，她能当皇后？皇上驾到！明月芭蕉，风吹雨潇潇，眼泪一人，对影千杯少。夜半吹梦入怀抱，春花秋月好。不羡鸳鸯，只为你这样。狗血剧里的帅哥男主就这样登场了。辗转反侧太烦恼，杀到无法自拔了。苏锦夏，见到先皇还不跪下？哼，臭老头，我可是先帝亲封的皇后，新皇怎么了？我还是他后妈呢。想要不殉葬也可以。真的？真的。但是，你要嫁给朕。啊？你没事吧你？听说这几天大事不断呀。是啊，先是先帝驾崩，临安王继位，最让人想不到的是，新皇居然娶了自己老弟的媳妇儿。这个皇后是个绝世美女就算了，居然是个胖子。要知道先帝一登基就颁布了女子体胖是贱籍的规定，除了那些权贵之家，可见先帝有多讨厌女胖子，怎么会娶一个胖皇后呢？就是啊，听说这个皇后八字很旺，命带凤凰，所以先帝病重，不得已才让她进宫冲喜的。先帝就算是啊，那新皇年纪轻轻，为什么也要娶她这个胖皇后呢？总不会也是要冲喜吧？哎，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新皇才不管那皇后是胖是瘦呢。此话怎讲？听说新皇已于弱冠之年，却不近女色，没有一位侍妾，因为他有龙阳癖。原来如此啊！龙阳癖？娘娘，你小声点儿，这要是被人听见了，可是要杀头的。我说呢，这后宫一个妃子都没有，就我一个，原来是因为这个呀。不过这都是坊间传言，当不得真的。知道了。是。你也说。娘娘，8个鸡腿全被你吃光了。娘娘，您现在贵为皇后，还是稍微注意一下仪态。哎，这皇后当的真没劲，这不能干那不能干的，跟囚犯有什么区别？哟，这不是皇后娘娘吗？看着倒是比封后大典那日又圆润了不少啊。她是皇上的义妹林柔仪。看这样子很眼熟啊。哎呦，你这么看着我干什么？让柔仪好生害怕。原来从古至今贱人都长一个样子。皇后娘娘这是要做什么啊？原来你也知道本宫是皇后啊，不得允许擅自开口，在本宫面前我来我去，你的规矩都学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你可知这么做该当何罪？这么多年的宫斗剧没白看，可算派上用场了。皇上驾到！参参见皇上。哎呀，皇兄，我的头好晕啊！
谁不会啊？哎呀，皇帝哥哥，我也好晕啊！完了，弄伤龙体了。皇后，都是我臣妾的错，臣妾害得皇上受伤，臣妾心中愧疚之情难以言喻，臣妾恨不得那个受伤的人是臣妾。皇上，你惩罚臣妾吧，臣妾怎么样都愿意承受。怎么罚都无怨言。不是吧？我都说这么感人了，你还好意思罚我吗？原本朕是想问问皇后，你有没有哪里受伤，只是没想到朕在皇后心中竟如此重要。朕受伤竟让皇后内疚至此。既然皇后提出了惩罚，如果朕不随了皇后的愿，恐怕皇后会寝食难安，不能入眠。为了皇后好，朕就罚皇后5日不可食肉吧。啊！5日不可食肉！齐墨林，你这个腹黑的大恶魔！柔一见皇帝哥哥被皇后娘娘弄伤，实在是心疼，特意为皇帝哥哥熬制的补汤。皇帝哥哥快趁热喝了吧。放着吧，朕一会儿再喝。如懿有些头晕，站不稳，皇帝哥哥可以扶我一下吗？你大概是染上了风寒，要多穿点衣服。夜深路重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还不走？珠儿，这都第几天了？回娘娘，这才第3天。什么嘛！我怎么感觉像过了1年这么漫长啊？我可是无肉不欢的人呢，烦死了！秦墨林这个混蛋！参见圣主。找个机会。是。我要吃肉啊！我要吃肉！猪蹄。什么声音？奴才听着像是皇后娘娘的声音。朕已有多日不见皇后，今日便去瞧瞧吧。这……我算是知道恶出幻觉是什么感觉。叶一，拿下！有刺客！
外芭蕉，风吹雨潇潇。苏景霞，色字头上一把刀，会不会被男色所迷惑了啊？看够了吗？那你搂够了吗？朕搂自己的皇后，有何不可吗？皇上，你这样就不怕某人吃醋吗？哦，某人是谁？某人的自然是你男宠。完了，把皇上的秘密就这么说出来了，我小命休矣。朕怎么不知道朕有男宠？皇后又是从何得知？皇后若是不说的话，这不可食肉的处罚，不如再延后几年。别！我说，就是坊间传言，皇上你不近女色是因为有龙阳癖，但是我觉得龙阳癖也没有什么，只是因为你喜欢的那个人刚好跟你是同性别而已，这种爱也是非常让人尊敬的。朕有没有龙阳癖？皇后试试不就知道了？啊？怎么是啊？你说呢？苏景霞，你怎么能问出这么蠢的问题？你别管了啊！你再这样我会叫了。朕还欠皇后一个新婚之夜，不如今晚就补上吧。怎么说自己也是一个现代灵魂，还能被一个古代人给调戏了？不行，必须得反调戏回来。既然皇上非要臣妾侍寝，那臣妾就只能从命啦。你这是做什么？侍寝啊，皇上，臣妾帮你更衣吧。朕突然还想起来，奏章还没有批完，皇后就早点休息吧。皇上，臣妾等你哦。齐墨林，你这个腹黑男，可算是被我抓到了。哎，不过也就是个20出头的纯情大男孩嘛。这皇后当的实在是憋屈，吃都吃不饱。明明不可食肉的惩罚已经过了，为什么今天的晚餐还是一颗肉沫子都没有啊？长侍嬷嬷说娘娘需要减重，特意让厨房给娘娘做些清淡的蔬菜。我可是皇后哎，一人之下万人之上，为什么要减肥啊？娘娘，在夏都，女子体胖者视为贱气。您以前在大将军府，大将军又宠爱娘娘，自然不会拿这些规矩来限制娘娘。可如今咱们是在宫里，身不由己。群臣都说夏都的皇后不能是体胖之人，所以长侍嬷嬷卯足了劲儿让娘娘减重。什么破规矩啊！不是先帝到底为什么那么讨厌体胖的女子啊？好像是跟先帝幼时的经历有关，具体原因嘛就不太清楚了。那不管是因为什么原因，也不应该牵连他人呢。那其他体胖的女子又没做错什么，这就是歧视。这皇后我不当了，谁爱当谁当。还嫌弃我，我还不当了呢。又是被刺杀，又是吃不饱，还一天天的规矩一大堆。看来出逃计划要提前了。我决定了。娘娘，您决定什么了？我决定要逃离皇宫。我们现在在这里，然后要去这个地方，我们要经过这里，所以说如果我们从这里到这里的话，很容易被发现，所以我们只能从这里到这里，然后再经过这个地方绕一圈，不要让大家怀疑，最后再走到这儿，懂了吗？哎呀，不懂没关系，你只要跟着我就好了。咱们逃离皇宫计划的第一步就是带好所有方便携带的金银珠宝。第二步，我已经打听好了，每日下午都会有菜贩往宫里送菜，那个时候宫里的守卫没有那么的严，因为他们需要换岗，我们就要趁他们离开之前钻进他们的大菜楼里，逃离皇宫，从此自由的飞翔。
的飞翔，我们自由。娘娘，我们真的逃出皇宫啦！哎呀，既然逃出皇宫了，你就不要再叫我娘娘了，叫我锦夏吧。那可使不得，要不我还像以前一样叫你小姐吧。你高兴就好。小姐，小姐。那小姐，我们好不容易离开皇宫，接下来是不是要去南边啊？不，我们要回都城。何事？禀皇上，皇后娘娘的宫女来报，皇后娘娘不见了。奴才已暗中让人在宫中找寻，却始终未见皇后娘娘的踪迹。此事朕已知晓，你传令下去。皇后娘娘身体不适，朕特批前往南山紫竹行宫休养，即日启程。你可明白朕的意思？奴才遵旨。叶一在。皇后现在何处？跟着皇后娘娘的暗卫来报，娘娘逃出城外后，又回到了都城。最危险的地方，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朕的这位皇后，倒是越来越有意思了。柱子居然笑了，看来有人要遭殃了，好可怕！我有一头小毛驴，它从来也不骑。皇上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还受伤了？不会又是什么造反情节吧？这么危险的事，我还是别管闲事了。珠儿，珠儿，来啦！来啦！小姐，嘘，珠儿，你快去锦郎中，切记不要暴露他的身份。是，慢点，慢点。不听我的话，擅自行动，你知道是什么后果吗？属下也是为了圣主的大业着想。秦墨林一日不死，大业难成。那我是不是还要奖励你忠心耿耿？属下不敢。秦墨林现在是死是活？属下不知，秦墨林被刺伤后逃走了，不见踪迹。不听话的狗，留着也没用。把他处理干净，继续追查秦墨林的下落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还有，通知听沙，我要与他见面。是。大夫，你慢走啊，慢走。小姐，你不是出去找材料了吗？怎么会把皇上给带回来了？皇上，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还受伤了？不会又是什么造反情节吧？这么危险，我还是不要多管闲事的好。不行，怎么说他也救了我2次，不能就这样见死不救啊！哎呦！还有，皇上这伤又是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。我原本逃离皇宫就是想平平安安过日子，结果还是没逃成。这就是天意吧？对了，小姐，你还没吃东西吧？我去给你弄点吃的。你去熬点粥吧，等他醒了也能喝。
我怎么就逃不开你呢？像天边的飞鸟，闯进霞光后浪漫，是相遇的色调，映着余生的温暖，用时间做置换，交换彼此的期盼。就算黄昏天已晚，旅程人漫漫，你在就心安。不行不行，这画面简直就是在引人犯罪嘛！这屋子太闷了，我要出去透个气。苏锦霞，你天天想什么呢？人家受着伤呢。但是真的好帅啊！主子，属下未曾料到皇后娘娘竟会出现在那里。我咋蒙圈了呢？皇上怎么走了？我也不知道，计划怎么办？都出来吧，计划取消。有生之年，居然能看见主子被一个女子背走，我不会被灭口吧？她的身体好温暖，好像小时候娘亲的温度。明知道会卷入危险，也还是会选择救我。她真的与别人不同。皇后会出现意外，怪不了你。情况怎么样？蛇出动了吗？蛇已出动，主子，我们是不是该回宫了？朕受了重伤，自然是要在皇后娘娘这好好养伤。重伤？主子，郎中要是再来晚点，您的伤口都要愈合了。别以为我没看到您用内力让自己出汗，骗娘娘给您擦汗。你去通知李公公，让他明早将朕前往紫竹别院看望皇后，要待上数日的消息公布。奏折送往紫竹别院，由你带来给朕批阅。我听侄儿说你有朋友受伤了。对，我朋友受伤了。普通朋友吧？男的女皇后身边什么时候多了个男人？娘子，这个齐木林搞什么鬼？娘子，不是，你成亲了？某种意义上来说，我确实成亲了，还成过2次。什么？我的第一任相公，新婚之夜就翘辫子了；第2任现在重伤躺在床上呢。陛下，陛下，哎呀妈呀！我是居然成亲了，而且还中了诅咒，跟他在一起的人都会遭遇不幸。不，那一定是因为他们都不是真爱，诅咒只有靠真爱才能化解。对，
我就是那个能让波氏破除诅咒的男人，所有的痛苦都要我来承担吧！哼！珠儿，你菜做好了就端进来吧。你吓死老娘了！你干嘛？你想吓死我继承我花呗吗？花呗？不重要。不是，我能问你个问题吗？什么问题啊？你还会成第3次亲吗？这个嘛，那当然是不会。哼，我还没死呢，我的娘子自然不会成亲。我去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小鲜肉吗？也太性感了吧！这要是在现代，不得是个顶流啊！去演个什么古偶剧，一定会火翻了，让我们这些每日被古装丑男眼睛暴击的追剧宅女也能心心眼。哼，瘦的跟个麻杆似的，脸上没有半两肉，抖都抖不起来，哪配得上我波氏？衣服也不好好穿，袒胸露乳的，不守难得，哪像我这么完美？珠儿，快坐呀！啊！你家小姐让你坐你就坐吧。快坐，快坐。是，快吃饭吧。你怎么不吃啊？这么好吃。娘子，你慢点吃。都说了，你慢点吃啊！你呀，从小就那么贪吃，真拿你没办法。秦墨林到底在玩哪一招啊？皇上对小姐好好啊，果然，皇上娶小姐是因为喜欢小姐。明月，你没事吧？今天风大，旧疾复发了。那我送你回屋吧。王，秦公子，姐，你没事吧？怎么样？哎呀，珠儿，你扶他回屋。啊，好。来起来。你能起来吗？卑鄙！呸！朕倒是不知道，朕的皇后魅力竟然如此之大，才出宫几日，身边就有蓝颜知己了。皇上，你这么说的话，我会以为皇上是在吃醋哦。朕若是真的在吃醋，皇后又如何呢？皇上要是喜欢吃醋，明日我便叫珠儿做饭时多放点醋。还有，既然皇上现在身在宫外，就别转来转去，免得暴露身份。皇后出宫后，胆子倒是越来越大了。那当然了，现在是在我的地盘，你不得任我摆布啊！如果我可以陪着你，那皇后想如何摆布我？我会守护你，看我们说好的永久。苏锦霞，这是尊严之战，不能输。宇宙消失了以后，
看起来像新花样。这才几日，反调戏这招居然都没用了。哎，我认输了，不跟你闹了。你伤口出血了，我给你包扎一下。早知道皇后觊觎我的身体很久了，倒也不用那么主动吧。你死妖孽！天上风吹着云飞远，你在面。你最近是不是又胖了？啊？没有吧？为什么要这么说？那为什么你在我心里的分量越来越重啊？真受不了你！没想到古代就开始玩土味情话了。什么土味情话？挠死你！来这吧。感情会在千万日子里弥漫，我想陪着你。看浪涌上枫叶，也期待迟暮的柴米和油盐。他在我身边守了一夜，像天边的飞鸟，装进霞光后烂漫，是相遇的色调，映着余生的温暖，用时间做置换，交换彼此的期盼。就算好像总是忍不住想笑。旅程人漫漫，你在就心安。珠儿来了，花，秦公子，我是你小姐的相公，你叫我姑爷就好。是，姑爷。你家小姐昨晚累到了，你不要叫醒她。我是昨晚不会跟手把杆睡，让她多睡会儿。是，姑爷。我有叫小姐吗？跟我斗，你还不够格。抬头，挺胸，收腹，翘屁股，抬脚，落脚，落要落在脚跟往前一点的地方。我们走路要像猫一样，像猫。抬头，挺胸，抬头，挺胸，收腹，翘屁股，落脚，落在脚跟往前一点的。我觉得这个太难了。没事的，阿娟，我觉得你做的很好。你需要再放松，吸气，吐气。他怎么会有这么多稀奇古怪的想法？一点想法也没有。设计穿什么衣服好呢？
抬头，挺胸，收腹，翘屁股，站稳，站好啊！我们要坚持，坚持就是胜利。还是不对。有了！这样还不错啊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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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阿娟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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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加油！阿娟加油！阿娟你做到了！加油！阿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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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油！好了，我终于做到了！太好了！太好了，阿娟，你做到了！太好了！输赢就在今天了。小姐，不好了！小姐不好了，阿娟不见了！你说什么？阿娟不见了？我四处都没有找到她。比赛就要开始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别是出了什么事儿啊？赶紧分头找一找吧。走。主子。叶一，寻找阿娟的下落。是，主子。阿娟，请问你有没有见过一个女子，身形是这样的？阿娟，阿娟，对不起啊，认错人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有没有见过一个跟你体型一样的女子？没有见过。阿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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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在这儿吗？阿娟，阿娟，哎呀，站酸了啊！还不开始？啥事儿？过来，快点开始！阿娟，阿娟，阿娟，锦夏，你跟我来。抬脚，落脚，抬脚，落脚，抬脚，落脚。哟，这是谁呀？哎呀呀，这不是大马女装店的模特吗？哎呀，也不知道你们家掌柜是怎么想的，选你当模特。你要干什么呀？我能干什么？我能碰你啊？啊？哎，你呀，穿什么衣服都是错误的，都是个笑话，你知道吧？回头跟你们家掌柜说，他输定了，让他乖乖的学狗叫啊！我赢定了！嚯！还挺凶。哎呀，这么走是吧？啊！哎呀，哎呦！阿娟，苏姑娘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知道我们大家都很担心你。对不起，让大家担心了。我只是不要参加比赛了。
我会连累你们的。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陈掌柜说，他说，像我这样子的胖子，只会让别人觉得恶心。我去参加比赛，一定会输的。放屁！不要听那个抖 M 老头瞎说。来，你跟我来。你跟我来，你相信我。走吧，走，相信我，走。你看，这个阿娟多美啊！她善良、可爱，为他人着想，为了别人的事情，努力地训练自己不擅长的东西，却没有一句抱怨。阿娟，无论是瘦还是胖，我们每个人都是最美的自己。我们没有必要因为别人的那些话而去否定自己。哎，不许哭啊！我好不容易化好的妆。来，我带你去看看我刚做好的衣服。都什么时辰了啊？某些人怕输，不敢来了，是不是？谁说我们不敢来了？一个赢不了的比赛，你们有必要来吗？哎，我在想，陈掌柜，你每天不被我骂上几句就浑身不舒服，这要是输了比赛，以后没法被我骂了，得多不习惯呢。你没关系，今天呢，我友情赠送你几句，让你开心开心。你这个别，还跟我来欺负我们阿娟，你迟早就别！哎呦我去！今天的比赛规则很简单，2个模特在舞台上分别展示自己身上的衣裙，由现场观众的掌声和尖叫声决定胜者。那现在我们比赛开始。好。陈掌柜，这种情况还有比的必要吗？
你们这些胖子乃贱籍，低贱之人穿漂亮衣服，不成体统。走。我第一次遇到阿娟的时候，她正在被2个坏人欺负，她不敢反抗，没有别的原因，就因为她胖。她什么都没有做错，相反，她是一个善良美好的姑娘。那为什么要因为胖而受到不公平的对待呢？就因为那莫名其妙的规定吗？人生而平等，无论是胖还是瘦，我们都有追求美好事物的权利。我们人人都应该勇敢地站起来，倡导这种平等的理念。说得好，好，说得好。说得好啊！好。自从上次走秀比赛赢了以后，现在各家成衣服都跟我们卖一样的衣裙，甚至价格还更加便宜。这可怎么办啊？哎呀，还有答应袁老板娘的每月分红，现在还差得远呢。唉，我瞧你，倒像不是很着急的样子。一个东西火了之后呢，山寨版自然就会层出不穷，这是必然的规律。除非有著作权保护，否则也无计可施啊。著作权保护？著作权保护，简单来说呢，就是你自己原创的东西，如果有人抄袭的话，可以向官府提告。这倒是个不错的想法。那小姐，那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做？放心，我已经有计划了。为了挽回顾客的心，推出专属定制，提供专属服务，为个人打造只此一件的限量款。毕竟没有人愿意跟别人撞衫。第一步专属的服务要区别于普通消费，我们要经常推出会员活动，比如举办抽奖活动、买衣服送包包等等，让顾客们可以真正享受到购买上的优惠。第二步就是专属定制，专属定制会变得更加合身、合体、合心，让每一件衣服变得独一无二，也让每一位穿上衣服的人变得独树一帜，从而避免了其他成衣店的低价抄袭。第三步呢，则是日后不断的推出限量款新品，举办时装秀，打造名牌效应。VIP 服务既彰显了顾客的身份和地位，也满足了顾客消费的优越感，从而培养了顾客的消费忠诚度，实现店铺稳定营收。相信只要我们能够做到这些，店铺的生意就会越来越好。苏锦霞，你到底还能再给我多少钱？边疆战事有变，我需要回宫处理一些事宜。你……我不愿回宫。如果我可以陪着你到世界的尽头，我会守护你，一起去看我们说好的永久。时间停止了，潮汐凝我知道你不愿意回宫，我是想说，你要照顾好你自己。紧紧握着你的手，我曾听说流星划过烟花。这段时间的相处，到
倒是让我重新认识了他。他回宫之后，不知道下次再见又是什么时候了。你也是，回宫以后要好好照顾自己，别再受伤了。不是每次都那么幸运有我救你的。那你还有什么单独的话要跟我说吗？我后会有期。我会守护你，一起去看我们说好的永久。时间停止了，潮水凝固，后会有期。日出消失了以后，依然紧紧握着你的手。这个后会有期会不会来的有点太快了？我们不是昨天才道的别吗？昨天道别跟今天见面有什么冲突吗？没毛病。皇上又不在，那皇上去哪儿了？天子的行踪，哪是我这个做奴才的能忘记的？哼！哼！谢谢，你看这怎么样？不错不错。一国之君不是应该很忙吗？老跑我这来干什么？我就知道你在这。秦墨莲是我的，谁也抢不走。苏锦夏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掌柜的今天心情好啊！针线5两，染料25两。小姐是25两。布料。让开！后背挡道，衙门拿人。小姐，外面怎么了？我去瞧瞧。你去吧。好，你仔细点算啊。不是我自己哪里会吗？吴越死哪里去了？二位官爷买衣服啊！二位官爷有何吩咐啊？有人举报你犯了侵权罪。我亲谁了？我没亲别人啊！少废话！你们是不是搞错了？跟我们回府去见府尹大人。哎，不是，掌柜的，官爷，我没亲谁呀？官爷，不会呀，有话好好说。亲什么呀？抓得好！哎，不是这。小姐，小姐，大快人心！对面那个陈掌柜被抓了。因为什么？说是犯了皇帝推出新政里的保护著作权罪、侵权罪什么的。对了，还有，原来之前来闹事的那个女的也是他找来的，太坏了。保护著作权？秦墨林他一定会是个好皇帝。秦墨林，我不都说了让你好好照顾自己吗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会在这儿，自然是因为你在想我呀。秦梦玲，你在这干嘛呢？你一个人在这深宫中，不觉得无聊吗？你怎么又来了？我说过啊，只要你想我的话，我就会出现的。
秦墨林，你为什么就是不敢面对我呢？对影相思，我好像是真的病了。张小姐，我是苏掌柜。张小姐，我来送衣服了。张小姐，小姐怎么去送个衣服，到现在还没回来啊？我出去找找。我也去。是在什么？在致意什么？哎呀，写的是什么呀？你在……哎。吓得醒了。这位大哥，我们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的，你为什么要抓我呀？哎呀，为什么要抓你？有人要你的命，我们不过是拿钱办事儿啊。有人要我的命？谁会要我的命啊？在宫中有人要杀我，好不容易逃出宫了，还是有人要杀我，我的命也太苦了吧！本来呢，我们是马上让你死，后来我们一想啊，你再多活一会儿，我们还可以多敲一笔，就让你多活了一个时辰。这位大哥，你看你这魁梧的身材，一脸的正气，我觉得你一定就是那种劫富济贫的侠客。要不这样吧，不就是钱吗？好商量，你要多少钱？只要你肯放我，我们好商量。放你走？你都认识我们了，放你走？你当我傻子呀？啊！想什么呢？再跟我玩心眼，我现在一刀就解决了你！2个时辰，如今还不来，就送你归西。这时辰都到了，怎么没有人给你送钱呢？哎呀，该送你上路了。等一下，好汉，要不你再考虑考虑，要我命的人给你多少钱，我给你双倍。你不也是为了钱吗？啊？双倍？你想的倒挺美，还双倍？我们这行有规矩，先收了谁的钱，谁把活干好喽。你这叫什么呀？这叫吃两头，坏了规矩。我明报在江湖上还是很有名号的，我也想混的。不过呢，你放心，我很专业，保证不疼。来，现在送你上路。别打我，住手！
上次啊，你留下书信就离开了，真没想到再见面会是这种情景。上次是我偷偷跑出去的，比赛的时候，大哥的手下发现我，就把我给抓回来了。是我求了他半天，才让我给你送封信的。我怕大家为我担心，这样不辞而别，真的很不好意思啊。你就是苏姑娘，我妹妹老提起你，哎，你不是你就大水冲了龙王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茂兄，你不必自责，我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不过你能告诉我，到底是谁要杀我？我是真不知道啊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已经放出话了，你苏姑娘是我明报要找的人，江湖上肯定会给我几分面子的。那就多谢明报兄了。你小声小声。对了，时辰也不早了，我就先回。你还别呀，你接着喝呀，你这没喝完呢。是啊，苏姑娘，天色已晚，你还是留下来，明日再走吧。今日我们喝个痛快。哎，行吧，干杯！来，干杯！喝！主子，皇后娘娘被逸风寨的民报绑走了。逸风寨民报是逸风山上的山贼头目。主公是。今日乃上朝呢。苏姑娘，我明大宝这一辈子最不放心的就是我妹妹娟娟。从小到大，因为胖子，他不自信，做孽呀！你要不知道他为什么那么胖，胖又有什么错呢？我就跟他说，那胖点没事，适合跟哥做山贼，真的住着。哎呀，还是没用，我说什么都没用啊！别哭了。你看现在多好，又开心又快乐，有人吃。我知道，这是你的功劳。就是你的功劳，就是嘛，别闹了，就是，你是我们的大恩人，大恩人，恩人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谢你，你就是再生父母，妈，不是妈，就是我妈。原来明报是皇后娘娘的干儿子，虚惊一场，娘娘应该不会危险。什么再生父母？你都把我叫了。那就大哥。这可以。再生大哥是吧？大弟，大哥呀！小弟你别哭，快有大哥，有大哥，大哥照你，大哥照你。接着看，兄弟抱一下，说在心里话，说在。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喝得这么醉啊？秦公子，奴婢来吧。小姐，这个猪儿怎么这么没有眼力见？皇上让
先喝休息干接着做梦都想着吃啊，你呀，皇上，你会有没有想我呀？你走以后，我会等着你回来吗？我还以为你从来都不会想我呢。记得。结果你知道吗？那个明道居然是阿娟的亲哥哥，所以我现在就变成了阿娟大哥的大哥，我现在可有面子了。甜吗？那我到时候再买一点。好。博士，你帮我看看这个账，我感觉怎么算都不太对呢。哦，我看看。这个吴越老是缠在苏秦夏身边，真是……这个账没有什么问题啊。哦，是吗？你继续算吧，我去店里看看。好。你不说甜吗？再来。